请大家为了度化入虚空般无边无际的众生发菩提心，并且如理如法的谛听。那么今天我们开始学习前知摩诃摩羯所造的净土教业，开启信心之佛教明日。修持净土法门有多方面的因素，那么其中信心就是首要的因素，也是根本的因素。为什么呢？因为信心是真道的源头，也是出生一切功德的母亲，也是张扬一切善根的关键。那么特别结合修持净土来说，每个道友记在心里，真正的信心是发愿和实信的一个牵引。也就是说，有了真正的信心，才会发愿求生西方极乐世界，有愿力的推动，才会切实修持往生法门。所以呢，修净土首要的关键，那就是把自己的信心开启出来。那么怎么才能正式开启呢？那么这个做法就是针对自己内在的心存在的三种障碍，也就是说未知、邪知和疑惑，尽量的迁除。那么只要有效的消除了这三种的障碍，真正的信心呢就能非常顺利发起来了。所谓的三种障碍，其中第一个障碍就是未知，就是指无知或者说不了解。什么是无知呢？打个比方来讲，比如对于护住阿弥陀佛48愿的内容无知，极乐世界的形成无知，净土种种的异报珍宝的功德庄严无知，还有往生之后所获得的极大的利益无知，同样往生净土的条件无知，还有阿弥陀佛名号起到的殊胜作用无知等等无知。总而言之，内在心里一无所知，什么都不知道，那就是100%的无知。那么其次呢，了解的不够，只有很少的认识，而且呢很多重要的方面都不知道，那这个就是部分的无知。所以呢，我们每个人反省要检查自己还有哪些方面存在无知，是100%的无知还是部分的无知。虽然了解一点，了解的不够，而且都是似懂非懂的，尤其是很多重要的方面都不清楚，都不知道，都不了解，是这样的一个部分的无知状态呢，自己要检查自己还有哪些方面存在无知，要通过求知来迁除无知。比如说对于弥陀愿海无知，那就要学习无量寿经来迁除这方面的无知。下至要学习弥陀48愿来迁除这方面的无知。还有呢，对于西方极乐净土的殊胜功德无知，也要学习净土无尽议论，尤其要通过学习往生论著等来迁除。这样开启信心的第一个障碍就是无知。无知呢，有100%的无知和部分的无知
都要迁出。那迁出的方法呢，就是要学习无量寿经、往生忍辱等。这样的话呢，对于弥陀的缘害物质也迁出了，对于西方极乐世界净土殊胜的功德物质也迁出了。这样的话呢，开启心性的第一个障碍就消于法界了。其中第二的障碍，那就是邪智。邪智就是听了净土的经教之后，认为这些全都是呢神话，或者呢是编造等等等等，这样生起错误的认识，这就是这里所讲的邪智。所以大家需要知道，如果有这一类情况存在，那就会直接障碍心性的升起，也直接障碍发愿求生西方和实修净业。所以呢，要着重牵出内心的邪智，至关重要的一个问题。这样我们就明白第二个障碍，这个邪智都消除了。那么还有一个障碍，而且是对一般人来讲也是容易产生的一个严重的障碍，那就是第三个障碍，疑惑。大家要清楚，所谓的疑惑就是二心，三心二意的这样的一个二心的状态，也就是说自己内在心力犹豫不定的一个状态。比如认为往生西方极乐世界真的这么容易吗？凡夫业力这么重，临终凭10念就能真的往生吗？凡夫真的一往生就能如不退转地吗？同样，真的依仗阿弥陀佛的愿力，就自然而然得到智慧、神通、相好等极其广大的功德吗？那么像这样处在疑惑不定的心态当中，那就直接障碍心性的升起，也直接障碍发愿往生和实修净业。所以呢，我们每个道友还要检查自己心里存在哪些疑惑。那么知道有疑惑的时候呢，就要通过如理如法的闻思净土的教典来做迁出，这是至关重要的一个问题。这是超出了世间的常识，是佛国深妙不可思议的一个作用。这个开启心性的途径呢，归纳起来，那就是依靠佛陀第11愿身教的明日，显明净土不可思议的事情。为什么呢？因为佛娘见到一切极乐世界的庄严都是那仙娘照见，只有一切智之佛才有认定往生的真因和西方净土功德的发言权，其他连菩萨都没有发言权，何况是凡夫声闻缘觉等等。所以呢，必须要依照佛陀身教量来明显净土不可思议的种种的事情。所以大家需要知道，全知老人家就是这样来给我们这里讲不可思议无量寿经和阿弥陀经等的究竟的殊胜的修法的一个要义。因此呢，他的方法这里没有别的，就是遵照道是佛陀如同世间的仙人一般的真实话语，真实不虚。这些的话语就指明了以及认定了往生的条件，以及净土的功德等等的真实情况。所以呢，能启开心心的就是佛的身教智识，没有别的。所以呢，一旦佛身教智识的这样的明日一照下来以后呢，等于就是未知邪知疑惑的黑暗一半的这样的三种障碍呢，彻底消于法界，在每个人相续当中呢，完完全全可以说开启不可思议坚固的信心，必定往生，必定一生成佛的修行的教授的内容，就彻彻底底明明白白的一个心态当中呢，就升起了而专修净土了。这一场我们就讲了全知老人家宿命的内容。那么接下来就说到南无格热满正果开呀，就是叮咛上舍文殊菩萨是这样的意思。那么下面又说到佛号入耳之刹那，
大菩提道不退等，仁慈无量圣德者，阿弥陀佛护之众。大家清楚，这就是历经祈求加倍的一个内容。那么历经谁呢？就是历经西方极乐世界大慈大悲的接引大导师阿弥陀佛。那么像这尊佛具有哪一种不可思议的生理呢？就是以阿弥陀佛愿海生理的加持下，当阿弥陀佛的名号如今耳根之后，就能得到愿海无其所赐的不退无上大菩提等无量无数的殊胜功德。那么对于这尊佛祈求什么呢？全知老人家就是不可思议的大圆满智慧，同时也是无缘大悲心关照我们。所以呢，他老人家这里就是说，祈求护念一切有缘的众生，种下往生真因金刚种子，求阿弥陀佛护念一切有缘的众生，加倍他们。全知老人家没有别的祈求，唯一祈求护念一切有缘的众生，今生种下往生的金刚种子，在临终必定面见阿弥陀佛，往生西方极乐世界，得不退转的受记。而且一心一意这样祈求呢，就让阿弥陀佛加持一生成佛，成办自利利他圆满的殊胜功德。所以呢，全知老人家为了我等众生猛烈祈求阿弥陀佛护念一切有缘众生，得到殊胜阿弥陀佛的身口意事业功德的加持，是这样来需要理解。那么下面又说到，在此凡是具有缘分的人所追求的目标中，最为殊胜的，即是不足游记的涅槃，而不用历经艰难险阻，轻而易举便可获得。这一故谓的殊妙方便，就是发愿往生极乐世界。因为依靠阿弥陀佛的发愿力，很容易往生极乐世界。已经往生的所有菩萨，全部是依赖菩萨，而且三世的无垢圣教中说，足以无量刹土中的一切佛陀，再三赞叹极乐世界具有远远超胜其他刹土的无量功德。那么我想整个这一段呢，以所求还有方便以及原因这三个部分来对金刚句做解释。那么第一个所求，大家需要清楚，这里说对于具缘分的人来说，什么是究竟的所求呢？不是人天有漏的福报，也不是小乘的涅槃，而是不足游记的大涅槃，或者说佛果。有三愿的人把自己究竟的目标一旦彻底定好了，要寻找的就是无上的大菩提。那么无上的大菩提的相状如何呢？这里就抓住要点，就是说，就是不住善诱，不住小乘寂静，一切无住，这才是大般涅槃的究竟的境界。所以呢，就是无上大菩提的相状呢，就是不住善诱，不住寂静，一切无住，这就是最究竟大菩提大涅槃。所以第一个就讲了所求，第二呢，就是紧接着讲了它的方便。也就是说，已经确立了究竟所求之后，进而要非常谨慎、非常重视的思维，如何才能实现这一个所求呢？能真入的途径有无量无数的法门呢。这些法门，或者是渐进而成，或者呢是顿速而成，或者呢着重在依仗自力，或者呢着重在建仗佛力，或者呢首先增小乘的果，再回入大乘，或者呢直接修大乘等等。能真入的途径呢，的确有无量无数的法门。
所以呢，这个人呢就会想，如何才能实现我这个究竟所求的目标呢？那么我们在这里面要寻找的就是一种少用功力就能证得无住涅槃的便利方法。那是什么呢？就是发起求生西方极乐净土的愿力，常常以这个发愿来做因此。因此呢，说到方便，也是呢建议自己，就只要跟弥陀愿海相应，那么愿海的胜利是要让众生无有艰难而能够速记成就大乘地道的功德。大家需要清楚，这就是法藏菩萨在五大界里面结成的大愿，累劫行持无量菩提心，而且说舍手自处，说回向自处，最终成就自处，就是这么一个。所以呢，自己的心自己就和弥陀愿海相合，愿海摄受我往生，摄受我成佛，我就自己发愿往生。以阿弥陀佛的威神力加倍的缘故，不必要经历三大生七劫的艰难曲折。那么一旦得到了往生，就能很快成就不足有际的大涅槃。所以呢，成佛的速生方便就是发愿求生西方极乐世界。也就是说，我们要求得和阿弥陀佛愿海相应，不是靠其他，是靠自己的心。那心要怎么操作呢？就是不论做什么样的善根，都以求生西方的愿做因此，依靠这样发愿因此，就非常容易往生。那么这样我们就讲了第二个方便的内容。那么接下来就讲第三原因，为什么是这样方便，这么容易成佛，这么容易往生等等，要讲个原因。所以全知老人家第三就讲原因。那么这个原因肯定就是来自佛经。为什么说发愿往生西方极乐世界是用很少的功力就能获得无住涅槃的殊胜方便呢？根据无量寿经等净土的经教，有这样三点原因。其中第一点的原因就是依仗阿弥陀佛的愿力，凡夫很容易往生。比如说阿弥陀佛本愿的第18愿当中说，舍我得佛，释放众生，自信信要，余生我国乃至10年，若不生则不取真觉。那非常清楚，释迦佛一切智智观察后给我们讲的，也是法藏菩萨不可思议的大愿而成功的。这样的不可思议大愿和佛的一切智智观察后给我们就介绍了这样的一个殊胜的原因。也就是说，只要我们众生临终有真实的信心，迫切想生西方极乐世界，下至念10声佛号，佛就一定接引他往生。所以呢，依仗佛的原理，很容易往生西方极乐世界，这是第一个原因。那么第二点的原因，也就是说，依靠阿弥陀佛原理加倍，凡夫往生之后就成了依赖菩萨。意思呢，就是说从今往后只有进不退，而且又是呢寿命无量，因此就一生成佛，不必要经历第二生了。要达到不退呢，有2种途径。龙树菩萨在《十住毗婆沙论》里面就讲，菩萨要证道不退地，有难心和易心2种道。在做事依靠自力修心，要达到不退转很困难，就成了难心；而以信佛为因缘求生净土，一生净土就入了不退转地。因此呢，相对前者来说，以这条路正道不退转就容易多了，所以叫做易心道。
那么入不退地很难，真正修到这个地位以后，修行就自会上进，不可能退步。但是呢，经上告诉我们，菩萨发大心，欲知安舒华，善事因事多，成果是甚少。那么以度之力的愚智是很多，但是呢，真的能长成愚的呢，很少很少。同样，安舒开花很多，能结果的却很少。同样，菩萨触发性的很多很多，成就的就很少。所以呢，要达到不退转是很难的事情。很多人修行的状况都是这样，进步很慢，很困难；退步呢，却很快，很容易的。比如最初学佛的时候如何，现在的心境如何？有可能最初还有一份很纯的善心，现在呢，连这份善心都丧失了，这就充分的说明修行很不容易。尤其是无做恶事的时代啊，人缘是甚的，接触到人缘的因缘，就会让人彻底退步的。比如听到了一种邪说，受到了邪见的影响，或者遇到了过中因有人心里贪嗔散乱等等的境缘，马上内在的心就退转了。但是大家需要知道，一往生西方就入了不退地了。这样呢，我们就讲到第二个原因。那么接下来就讲第三个原因。第三个原因呢，全知老人家也是这样说：西方极乐世界有超生其他刹土的无量功德，而且这是十方诸佛再再赞叹的。比如《无量寿经》里赞叹西方极乐世界超生十方，这样让我们彻底明白，彻底通达。这样的话呢，心里呢产生出不可思议坚固的心性啊。所以说，对于这个第三条的原因呢，大家还是要进一步需要知道，只是能重复，只是听到有种欢喜心，这不行。种种的未知、邪知、疑惑还没有彻底断除之前，真正的信心不容易生起来。假使生起来，但是呢，没有在的思维串习，没有在的去学净土的经教，那容易退失啊。而且你毕竟还没有真我无生法身，你没有在人间已经得到不退转的地位啊。所以呢，就是在今天的无作恶事的话呢，很多人呢，的确就是没有进步，有退步。那这些方面就是想依靠自力要成就、要解脱，的确是比较困难，是一个难行道。让自己给自己问一问，是不是你自己凭自力来修行是比较难的，是不是这样的一个状况？自己观察好。那这样，既然你明明白白、清清楚楚难行道，依靠自己确确实实不容易修行而成就，那还有一个易行道。为什么是易行道？那么刚刚讲了3个原因，而且第3个原因啊，就西方极乐世界有超生其他刹土的无量功德，这不是我说的，不是一个菩萨，不是一个声闻罗汉缘觉说的，也不是一个第四天或者是一个转轮王或者是一个领导啊，不是这样说的，是十方诸佛说的，而且是在赞叹讲的。无量寿经大多数应该说是很熟悉的。那么这里面赞叹极乐世界是超生十方啊。那么对于这第3条的原因，应当说诸佛都有法愿，都最终成佛，而且佛道通，没有高下。所谓的同共一发生，一心一智慧，理无为一然，这我们都讲过这个内容。佛国先前的功德没有高下的差别，而且呢，一切诸佛各有本愿，而且成佛的时候成就了本愿，也都随着本愿的内容，人运的普度众生。从这个角度来说，一切诸佛没有什么高下的差别，佛摄受的净土也没有什么高下的差别，不能其佛和佛之间有生劣差别的想法。那又为什么说西方极乐世界超生十方呢？那么这是就众生的状况、因缘等等来说，
比如有无数种药，不能说哪种药好，哪种药不好，就你自身的病最适合来说，就说这种药最好。那是什么原因呢？就是由于西方极乐世界有2大优点，针对娑婆世界的众生，就可以说它超胜了十方。那哪2大优点呢？就是凡夫容易往生，而且往生之后能得到不可思议的功德利益。那么相比而言，有些刹土特别殊胜，但是呢条件很高，凡夫不容易往生；有些刹土凡夫容易往生，但是呢刹土的设置不像西方极乐世界这样具有无量无边的功德，而是这样。全知老人家的《金刚经》的要点应该这样解释。方上是讲这个全知的注释的时候，也是说其他有很多刹土，东西南北十方世界有很多清净的刹土，不是只有一个阿弥陀佛，有无量无数的佛，而且都是呢最初发了不可思议的愿，也是呢修了菩萨的这样6度完心，最终都是呢成佛了的。不但成佛，而且人运在普度众生。所以呢就是有十方清净刹土，有很多无数的佛都存在。但是呢有些净土呢确实条件很高，一般无作恶事的凡夫不容易往生；有些呢条件不高，容易往生，但是呢往生后呢不像极乐世界那样功德利益那么大，具有无量无边的功德。那么像这样按照一切智智佛语经教的明确指示，我们的心就会踏实下来了，就会明确这条往生之路的殊胜，也就特别像往生西方净土了。那么对于有缘者来说，按照经教做了理智的抉择之后，会认识到在十方世界当中，往生西方极乐世界是最佳的选择了。就自己末法时代凡夫的身份、业力深重的状况来看，当然要求生一个有能力取得往生资格的净土，而且呢希求一个往生之后能获得不退转等等殊胜的功德，快速成佛的净土。这个就是根据有缘者的因缘，或者说他立志的抉择之后，他认识到十方世界当中往生西方极乐世界对他来讲是最佳的选择。而且呢自己知道现在末法时代寿命不断，贪嗔痴增长的因素越来越多，而且几乎一般环境不好的人来讲，就是散乱的因素特别多，增长贪嗔痴，造很多业的，这样成了一种业深障重的状况来看的话呢，自己当然要求生一个有能力取得往生资格的一个净土，不然条件很高的自己不容易往生的，你去追求也不一定往生的。如果很容易往生，但往生的有可能有退转的，或者呢就利益功德不大的，不一定是一生成佛的，那就自己想，这个就是要智慧观察，理智的抉择的时候呢，他还是选择往生之后能获得不退转等等殊胜的功德，也是一生成佛，又是呢快速成佛的一个净土，他会选择这样。而且呢又是能迅速圆满普现心愿而证得无诸大涅槃的一个净土。而这些优点都在西方极乐净土上圆圆满满的居住了。这是一切之智释迦佛告诉我们的，也是阿弥陀佛的不可思议的智慧和原理所致的一个不可思议的净土。必须要相信这个，因为它的优点上来看，一切都圆圆满满的居住了，这样就会认定发愿往生西方极乐世界就是少费功力就能成就无诸大涅槃的殊胜方便。的确全知的金刚经不可思议，就给我们讲了最关键的要点上一段一段的讲下来。也就是说，这样对于所求方便原因
3个方面都观察好了，然后给我们介绍的。那么我们就如理的学习，如法的学习，而且呢用理智的观察选择，那么我们也就跟全知老人家的金刚句随文如贯的方式可以学修了。所求是什么？它的方便什么？原因是什么？3个方面都要学习做观察。如果对这3个方面都观察好了之后，我们内在心里就会升起想往生西方极乐世界的心。那么想往生西方极乐世界的心起来了，那就好办，那就开始要修行了。接下来就要去了解怎么才能实现往生。所以呢，下面就宣说往生西方极乐世界的正因。所以呢，全知老人家这样说：所以关于往生极乐世界的因，极乐世界功德庄严经中说：阿难陀，若有众生律例观想如乃圣相，积累众多无边之善根，发菩提心，为往生彼净土而发愿回向，彼等临命终时，如乃因功正等觉阿弥陀佛，有诸多比丘中围绕，将现于其前。彼等众生见除有怀阿弥陀佛后，以极其清净自心而逝去，即能往生极乐世界。此经中宣说了观想阿弥陀佛，积累无量善根，发菩提心，一切善根为往生极乐世界而回向并发愿往生极乐世界的这4种因。那么这一段引用了极乐世界功德庄严经的校正，做了介绍。那么章文上呢，直接说到极乐世界功德庄严经。那么这个按照我们韩文大藏经的很多经图经对照的时候呢，就是无量寿经。章文上取的名字就是极乐世界功德庄严经。那么这个韩文无量寿经有很多版本，有些呢跟这个极乐世界功德庄严经呢，大多数都是相通的。我亲自藏文和韩文都彼此对照了。那么这个极乐世界功德庄严经啊，就我们很熟悉的所谓的无量寿经啊，是这样。那么这样经文讲到的4种因，第一个呢就是作意阿弥陀佛，或者就是说念佛；第二呢就是光记善根；第3呢就是发菩提心；第4呢回向发愿求生。那么大家清楚，通常我们说念佛有几种：思想念佛、观想念佛、观想念佛、持名念佛，这4个都叫做念佛。所以呢，这个念字意义很广很广的。那么思想念佛就是念本心佛，念思想佛；而观想念佛就是依据观境的16观，一层层的观起来，观落日啊，观水啊，观地啊，观佛正身等等。然后观相念佛就是观阿弥陀佛的佛像。那么最后一个就是持名念佛，持名念佛就是念佛的名号。那么全知老人家又继续说道，其中主要的因素就是一念阿弥陀佛和渴求往生极乐世界，积累善根与表之所大乘中性的发无上菩提心作为他的辅助因素。那么意思呢，就是说对于以上4种因素，以主要和主办来分。那么其中主要的就是念阿弥陀佛、求生西方极乐世界这2个。那么结合全知老人家下面的论文，数数不断的忆佛念佛，就是对佛有心性的一个表现。还有就是渴求往生西方极乐世界，这是指愿。所以呢，就是以心愿作为往生的助因，也是根本的因素。好，下面再看主办。主办当中第一个就是光记善根，就是平时下至以此合掌，以此定力，烧1支香，供1杯水的这些善根，都呢以愿生西方极乐世界
的发愿，因此回向，因此回向非常重要，这样都成为往生的正义。那么第二个助伴，就是对于大乘决定中心者来说，那就是以发菩提心作为助伴，是这样的意思。下面又说到，因此为了说明对阿弥陀佛虔诚信奉，占助道地位，佛在极乐世界功德庄严经中说：阿难陀，若善男子善于人，欲求济生现见善事，阿弥陀佛当发无上自是圆满菩提心，并以正上清净意乐为往生必佛净土，真心信奉，积累善根，圆满回向。那么首先呢，为了说明对于阿弥陀佛信奉是助因，那么无量寿经当中这样讲到，如果谁有这样的信，也就是说我这一生能见到护住阿弥陀佛多好啊，这就是对阿弥陀佛有信心。这个信心非常正确，表现为想今生就见到阿弥陀佛，以这个信心去世，就好好的发无上菩提心，以增上意乐，为了升到彼佛国土，倾注全副心力，种植善根，把这一切的善根完全回向往生，普界回向往生。那么这段经文体现的就是以对阿弥陀佛的信心是主要，后面的发菩提心，为了往生佛国，倾注心力来种植善根，全数普界回向在往生上面，都是呢由于有信心才会这样做。假如对于阿弥陀佛没有信心，不是想寄生就面见阿弥陀佛，然后一直佛修行成道，那就不会发动后面的行动。所以呢，信心是主要。这一段关键就介绍了这样的一个要点。下面又说到，为了说明渴求往生净土的愿望，居于受位。此经中又说：阿难陀，何者常观想阿弥陀佛，并积累无量众多之善根，于佛刹土。藏文上有4个字，这里就韩文上就落掉了4个字，藏文上有4个字：于佛刹土，真心意奉，彼等灵敏众师，与如来应供真等觉阿弥陀佛身色形象大小随从比丘圣中完全相同的佛化身足以其前，彼等因现见善事，以具有极为清净之灯次及不忘失之正念，死后即能往生彼佛净土。那么需要知道，这一段就是应用经文，充分的证明求生西方净土的愿也是主要的因，跟上面所讲的信心一样，也是主要的因，也是根本的因素。经文上就讲到，谁作业阿弥陀佛，而且呢恒是种植善根，倾心于佛的刹土。那么这一句是体现了愿。我们打个比方来说，出门在外的人一心想回家，这个就叫做愿。那么自己的心倾注在西方极乐世界上面，这样的人到了临终，阿弥陀佛会画一个画佛，显现在这个人的心前，画佛的光明相好，以及以比丘中围绕，都和真佛无异。这个人以见佛的意愿，他的心里没有杂念，这个时候呢，就以心愿清净境界的一个灯次和正念分明当中，跟随佛续清，很短很短的刹那间，就身在西方净土的莲花池里了。那么刚才这段经文，我们主要知道愿的内涵，确确实实就是很真切的想升到西方极乐世界，倾心于阿弥陀佛的净土。只有这样愿心的人，就和阿弥陀佛的愿海相应。在他临终的时候，阿弥陀佛以愿力
会在他面前显出化佛的像。这个化佛相好光明，有很多很多比丘众围绕，这一幕一幕的情景就像真佛一样。但是呢，实际上这是光中化佛无数亿那样画出来的像。这个时候是在什么心境当中往生的呢？当化佛显现的时候，往生者见到了佛，心里呢顿时就没有杂念，而且呢是以远清净境界的一个灯次和正念分明的状态而往生的。所以呢，务必要清楚，这不是自己有力量，而是呢佛理加被，使得往生者心里没有杂念，并且呢安住在清净境界的灯子当中，而且又有正念分明。那么以这个状态当中就往生净土了。这个问题呢，就像玄奘大师翻译的《阿弥陀经》上讲，在临命终时，有佛和圣众先前围绕，出现在这个人心前。这个时候是以佛理慈悲加有他的心，使得他的心不乱。在这样的心境当中呢，须臾间就往生到了西方净土，不经过中印了。那么下面全知老人家又给我们这样讲，归纳起来说明，对阿弥陀佛虔诚信奉及渴求往生极乐世界最为主要，以及具足这两种条件能往生的道理。极乐世界功德庄严经中说，阿难陀，若有众生甚至一发心随念如来，欲求往生必差，若有将受深深妙法，则深感难得，毫不懈怠，不且不为，甚至以发心观想善事阿弥陀佛，生起渴求自心，必但于梦中人间善事阿弥陀佛，终将往生极乐世界，于无上正式圆满菩提道中不退转。阿难陀，必但善事照见慈想，而于十方无量无边世界中普皆念诵阿弥陀佛名号，且称扬赞叹。那么这一段再引用经文，就给我们说明，心和愿这两者就是承办往生的决定因素。如果具足心愿，就一定能往生。那么在《极乐世界功德庄严经》当中讲到，众生下至于发一念心念佛，心里很想升到西方极乐世界。假如将深深的发，心里生起欢喜，没有任何懈怠的状态，没有畏惧的状态，下至于发一念心念阿弥陀佛，生渴求心，就必定往生西方极乐世界。一往生就不退无上菩提。所以大家需要清楚，这里面显示了往生的条件。第一个就是对于生生净土法欢喜信要，这是有信心。第二个呢，就是心里希求往生西方极乐世界，这是有愿心。那么居住了信愿，下至发一念心念阿弥陀佛，都能往生了。这就证明心愿是承办往生的关键。那么这个心愿说到基本点上，那么心就是指对阿弥陀佛有信心，愿就是指对往生西方极乐世界有愿望。有这两个因，就直接去向西方净土。为什么呢？由于是身心切愿，一念的念佛就跟佛心相应了，所以到了临终，只要一念念佛，就得到佛理摄受，把他的形式摄持到了极乐世界，就如若不退地。所以呢，大家需要清楚，由于阿弥陀佛的法门对于凡夫有极大的意义，因此十方无量无数不可说不可说无边世界里的诸佛都称赞阿弥陀佛，就是因为凡夫要超出生死，这是一条
坚毅的路，也是自戒的路。这我们就学了很多阿弥陀佛的法门。大家都知道，在弥陀经、无量寿经等等当中就说到，十方无量无数不可说不可说无边世界里的所有一切的诸佛，都共同异口同声称赞阿弥陀佛的种种的功德。这就说明凡夫要超出生死，这是一条坚毅的路，也是非常自戒的路啊。之所以在耦益大师的《弥陀要解》里说到，往生与否，全凭心愿之有无。他老人家又说道：若心愿坚固，临死10年1年，一决得胜。意思就是说，如果心和求生净土的愿达到了坚固，那么临终1年10年都决定得到往生。所以全知老人家这里也是说，具足心愿就能承办往生。下面引用校正说明这个问题。无师故生经中也说：自此向西方极乐世界查，必出诸如来，善事无量寿，随诵其名号，将往生必差。那么这一段经文就是说，从此方娑婆世界往西边经过10万亿个刹土，有一个极乐世界，那里安住护住阿弥陀如来，随陈念他的名号，就能往生到他的刹土。下面全知老人家又说，我们必须要遵照诸如此类的佛经中三番五次明确提到的教义，生起坚定不移的诚心。换一句话说，一定要认识到极乐世界功德超生之处。那么这一章讲的，我们做个小的总结，就是说讲了最殊胜的所求，就是不足有际的大涅槃。一个少用功力就能实现这一所求的方便，就是往生极乐世界。原因就是凡夫容易往生，而且往生之后就一生成佛，而且呢，这个国土啊，具足超生其他刹土的无量功德。那么这样说了之后呢，我们每个人就想，我要走这条路来成佛，就有这样很想生西方极乐世界的心。之后呢，就开始关注承办往生的因是什么。在佛经里说到了4点：念佛、发菩提心、积极善根，为往生而发愿回向。这4点当中，以念佛和为往生而发愿回向为主因，而且呢，这2个的内涵就是心愿，因此呢，就是以心愿为往生的根本因。往生的根本因素没有别的，只有2个，就是心愿，以心愿为往生的根本因。那么剩下的2个，也就是说广积善根和发菩提心，是承办往生的主办。而且呢，全知老人家经接着引用经文，以此说明了心和愿为就是根本的主因，以及具足心愿就必定能够往生。那么现在提到呢，要对经中明显说到的净土教义升起信心。那么升起信心这个呢，又有2个重要的方面。第一个重要的方面就是对于往生的正因生信心。第2个重要的方面就是对于往生西方极乐世界后的妙果生信心，对极乐世界的功德生信心。那么以上讲的就是要对往生的正因生起信戒。他老人家就是讲了这样的一个殊胜的观点。那么我们第1堂课呢，就讲到这里。愿
人生西方净土中，就以莲花为父母，花开见佛无声，不退不散为伴侣。人生西方净土中，就凭莲花为父母，花开见佛无声，不退不散。